放屁！昏迷医院都没能给治好，你竟敢说我爹没死！你分明是来捣乱的！姑娘啊，你别说了，他刚才挺正常的，你怎么突然发起疯来了？我跟你说，在丧事上捣乱那是要触眉头的，你赶紧给人家道个歉吧！我没捣乱，他真没死呢。哎，我正在救你爹，你要再耽搁下去，他真死了，我就救不活了。别听这疯丫头胡说八道，敢搅和我爹丧事，今儿我打不死你，也让你脱层皮，把他给我拉下去！ 哎，我能救，别，不要拦我，我能救，我可以救你爹的。站住！别动！给我站住！三平，开枪了！五疯子，站住！站住！你给我停下！啊！娘，你是？嘿，别动！我都坐下。 也要出人命了！小七，放开他！你们放开他！他又没王法了，放开他！小七，让一下，让一下！快放开他！住手！住手！你们竟然敢公开闹事，你们是没有把国法放在眼里啊，还是没有把我们警察放在眼里？姓马的，你少跟我在这儿鼻孔插葱，冒充大象！小辣椒。 你爹前几天不是挺好的吗？怎么突然这样了？他现在得疾病死了，死了还不清静。这疯丫头捣乱，说我爹没死，还掀了我爹的蒙脸布。刚才还往我爹嘴里塞了一颗药丸，说是要给我爹用什么秘方。你们有完没完啊？还在这里叙旧，还不赶快让我去救人，你会后悔的。他没死。你们在这儿私设公堂，这可是犯法的。 要抓人，也应该是我们警察抓，把他给我放了，放了。小七，快！爹，你干什么？你别动手！干什么你？你干什么？住手！看吧，神呐！你看，醒了，醒了！爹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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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你怎么来了？我就说这儿怎么这么热闹啊？你们看啊，绍兴大班在唱戏吗？爹，爹起来，你真的没死，快起来！爹，爹，你没死，太好了！你个败家丫头，爹没死。哎，人我给你救活了，现在没有事了，我可以走了吧？哎，等一下，哎，走。小辣椒，刚才你冒犯了这位姑娘，你是不是应该给这位姑娘一个说法？
刚才这不都是误会吗？恩人，我时有情有眼，不时机相遇，今天错怪了神医，误伤了恩人，请恩人打我几棍。你快起来吧，起来，快起来！恩人不跟我一般见识，那请恩人受我三拜。哎呀，你别呀！快起来，快起来！姑娘，你也是一片孝心，不怪你的。啊，恩人，这是我新得的一件宝贝，据说是西太后曾经戴过的玉镯。十足的老玉，我送给妹子了，也算是我给妹子赔个礼。哎呀，快收回去，你别给我了。再说我是中医师，我戴这个怎么行医呀？是啊，快收回去吧。没事就好，没事就好啊。恩人，以后若是有用得着我石友琴的地方，我石友琴万死不辞。哎，姑娘，来，不用跪了，快起来，起来，起来啊！你别总把死挂在嘴边上，我是中医师。医者仁心，救人本来就是我该做的事。嗯，现在好了，赶紧让你爹回去养着吧。是啊，好，谢谢恩人。快照顾你爹，照顾你爹吧。谢谢恩人，谢谢啊，谢谢啊。哎呀，这是神医呀！各位，我吴小七初到贵地行医，还望大家以后多多关照。这个呢，各类疑难杂症，大到伤筋动骨，小到小儿百日咳嗽。一帖良方，药到病除。我先谢谢各位了。哎，好，谢谢各位，谢谢各位了。哎呀，谢谢，这是百姓之福。谢谢各位，谢谢，谢谢。爹，还咳着呢。怎么样？没事，没事。药我给您弄好了，还太烫，您等它凉了一会儿自己吃。好，今天你就别跟我出去摆摊了，我自己去就行了。啊，也好，小鸟早晚是要筑巢的，爹这身体一天不如一天了，照这样下去，顶多也就再陪你一个月。呸呸呸，爹，我不许你说这么不吉利的话。小七，爹是郎中，自己到底能活多长时间心里最有数，生死由命。爹，你放心好了，爹，我们一定会把那个神农药典给找到，里面有那么多方子，一定可以给你治病的。神农药典哦，小七啊，坐。16年前，就是为了这本神农药典，杜元山杀害了你爹、你娘，还有你兄长，把神农药典也拿走了。杜元山至今下落不明，那本药典也再无音讯。这个仇一定不能忘，你答应我。如果爹不行了，你一个人也一定要把他找出来，为你爹、为你娘，还有你哥报仇。知道，我一定会把神农药典给找出来，也一定会为我爹、我娘，还有我大哥报仇。现在，我怎么才能找到杜远山？就算找到了，以我一个人的力量，也未必对付得了他。我怎么才能报仇？怎么拿回药典呢？慢点！我们几个人起哄了啊！哎呀！想我们马府三代管家，第一代是大清后宫三品总管。到我这代也是先当管家后出了自立门户。爹，您说您上这儿干嘛呀？您这不添堵啊？万年呐，你也是一个曾经当过管家的人，没想到就败在另一个管家手中。别着急，丢人丢人呐。老太爷您别急行不行啊？各位伤筋动骨，吴小七重走无期呀、啊！
我的伤痛药膏特别管用的。50年呢、啊、晋阳县城的码头都姓杜了，南马北杜，马杜两家你想在晋阳县城平起平坐呀。谢谢。可现在咱们姓马的一辈人，不是三辈人，都翻不过去这个身了。哎呀，好了好了，老太爷别急，行不行啊？哎呦哎呦，老太爷，老太爷，对，老太爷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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这怎么回事啊？让开，让我看一下。爹，爹，你看行不行啊？让我来看看吧。哎，你是干什么的？哟呵，一个江湖野郎中骗钱骗到我们马家来了，赶紧走开。我是郎中，我让你走开，我不是骗子。哎呀，行了，让我看看吧。赶紧看，赶紧看。或许还有救呢。快救我！别骗子。行了，爹啊，你醒了！爹啊，你醒了！哎呀，爹，来，扶起来，快扶起来！扶老太爷起来，慢点！吓败了！行了！哎，让开！来了，老太爷，扶好了。老太爷怕是回光返照，有什么事赶紧安排吧。你别给我说这些不吉利的话。我说的是真的，我的诊断不会错的，赶紧去问问他吧。那你的意思是不用送医院了？也是，杜远山那混账开的医院我还不想进。你刚才说什么？杜远山？你刚才说什么？晋阳县除了杜家的惠民医院就没别的医院了。他是不是有个弟弟叫杜远川？10多年前听说和人打了一架，被打死了呀。16年前就是为了这本神农药典，杜远山杀害了你爹、你娘，还有你哥哥，这个仇一定不能忘。爹、娘、大哥，仇人终于找到了，我可以为你们报仇了。晋阳县要是有家大医院，多少还有救。什么大医院？就他们那家破医院。这医院里面可有西医？西医有啊。那就更可以一试了。我们家就有坐堂医生啊，我们的坐堂医生方圆几百里都有名的。不用，走回家。哎，走。哎，去回惠民医院。您不是不愿意去那医院吗？司马当活马医吧，看好了皆大欢喜，看不好就算我给咱们马家尽点力吧。别说这不吉利的话。听我的。行，听您的。把那个女郎中叫上，到时候还好做个见证。行，快，飞着呢。你也跟着。好事做到底，我去。走，让开。救人呢？救命啊！来，救命！快过来！小心啊！救人呢！医生！人呢？医生呢？医生，救人！啊！对啊，名将师侄，快给我们老太爷看看，刚才吐了一大口血啊！病人年老体虚，久患肺痨，最好是先通过输液止血。如果止住血了，这个病人还有的治。如果止不住血的话，会怎么样？恐怕就回天乏力了。你少给我放屁！女郎中说有救，你说回天乏力，哼！明江，你这请的什么庸医啊？啊！这是我们医院最有名望的医生，他的话不会错。不过，
您既然相信女郎中，就让她治好吧。我赤手空拳哪能治？你们这大医院应有尽有才能治。宁家，咱不说没用的了啊，赶紧让医生治，有什么好药你只管用，我不怕花钱。这不是钱的事儿，大人，惠民医院一定会尽力。有句话马世伯您记住，郎中只会看中医不会看西医，疾病就别在他这儿下耽误功夫了。啊，陈医生，按刚才你说的，该怎么治怎么治，尽力吧。好啊。我该赶快回去告诉我爹。慢着，还是在医院边上等等消息吧。药到病除，小到小儿百日咳嗽，一帖良方；药到病除，一帖良方；药到病除。哎，知道这是哪里吗？不是济阳县吗？哼，姑娘，你这是饭馆门口摆粥摊不识相啊。你说哪家饭馆啊？哼，这饭馆就是我姑父你杜爷爷开的。我姑父在济阳县开了药厂，开了医院。哼，你到这里打听打听，哪儿会有什么油方啊？这么多年，我第一次见你这不知死的鬼。哎哎，你知道吗？马老太爷让惠民医院给治死了，这可不得了了，他们两家是死对头啊。哎哎，说什么呢？惠民医院把马老太爷给治死了。哪个马老太爷啊？马家的老太爷啊。坏了，开场锣已经敲了，角儿们也该上场了。给我砸！今天非得讨个说法，不许撒野！你们干什么？再啰嗦了，行不行？住手！一块砸！住手！你们干什么呢？志远，你爷爷让他给治死了。是你孙子志远呀，爷爷，你能不能看我一眼，爷爷？我爷爷是怎么死的？让他们医院给治死的。证据呢？我只相信证据。证据？你爷爷死了就是证据。就是这个庸医，是你血口喷人！这把人都治够了，我有话要问你。大管家，你赶紧吧，再迟这医院就让人给砸了。别慌，凡事就逃不过一个理字，天塌下来有地接着。他要讲理，他就不砸医院了。这天已经塌下来了，就怕这地接不住啊。再怎么说，马家在济阳县也算是有头有脸的人，我就不信他敢无法无天。我是惠民医院的院长，有什么事情冲我来，不要难为我的医生。好，先走吧。谁都不许走，今天这个人我必须要带走。要走我跟你走，砸我的医院，打我的医生，我绝不答应。国有国法，家有家规，国在上，家在下。王管家，啊，我爷爷是在你们惠民医院致死的。这件事情跟杜明江脱不了干系。你现在这样是想暴力抗法呢，还是包庇罪行？王管家，马老太爷确实是死在了咱们的医院。不过在我接诊之前，有一位江湖女郎中曾经给他扎过针。如果说到责任的话，这位江湖女郎中也要承担一部分责任。
还有这事？这女郎中刚刚离去，如果马上派人去找的话还来得及。你别想提了，人家那个女郎中先把我爹救醒的，就赖你们医院。他就是先救醒的，那救治方法万一不得当，留下后患。我看这样行不行？虽不能指望这个女郎中能承担一部分责任，但是她毕竟经手过马老太爷这个病人，而且她看到事情的整个过程来龙去脉她最清楚。她既不姓杜也不姓马，她也是现场唯一一个可以让双方都感到信服的证人。现在只要把他请出来作证，让他实话实说，这个事情才能有个了断。谁来也没用，谁来也是医院的责任。我马致远办事从来都讲公道二字。是，就听你们的也好，让你们心服口服。我马上派人分头去找那个女郎中。别费事了，那个女郎中就蹲在街口卖药呢，你们等着，我这就把她找来。等等，过来。长寿，你去。是，大管家。这长寿稳重，会说话。你太急躁。老爷，老爷。大莲。老爷，不好了，不好了，出事儿了。出什么事了？马老太爷死在咱们惠民医院，马家闹个不停，大管家已经带人去了。不要急，不要急，富贵做事情一向沉稳，你就放心吧。哦，你有什么要说的，就到书房去说。啊！你们都快点，快点！来了，来了，请。大管家，人来了。我一猜就是你。哎，马大队长，你怎么也在这儿？这位女郎中，莫非你跟马大队长是旧相识吗？你放心好了，这是我刚认识的，我不会偏袒的。好，听说你救了马老太爷，请你把前因后果说一说。那个女郎中，你就照实说。我只说我看到的。我吴小七呢，不过是个游方郎中，今天刚好经过码头的时候碰上马太爷发病还吐了血，我初步诊断他是久患肺痨，立刻给他行医止血了。再下来呢，我就依着马老爷的请求把他送到惠民医院了。不错不错，就是那么回事。接下来我就说一下我在医院看到的事吧。女郎中，这事非同小可，你一定要三思而行。王大管家，你这是在威胁证据。行，你接着说。血证论吐血当中说道，存得一分血便保得一分命，只要达到止血的目的，最重要的就是先找出真正的病因，然后再根据病症使用合适的止血方式。你净说这些没用的，你就说说这惠民医院怎么把我爹给治死的，就这些。马老爷，你急什么呀？我不就要说到了吗？这惠民医院的医生呢，当时诊断的是马太爷年老体衰，久患肺痨，这跟我的诊断不谋而合。而在治疗方面，他进行的是输液止血，这也没错呀。是，你说的没错，可他怎么一输液就死了呢？惠民医院的医生当时不是说得很清楚吗？血如果止得住，病人还有救，血止不住则无力回天。马老爷，这些你当时不是都听得很清楚吗？我说这女郎中啊，你可得站在中间说话，你说了大医院管用啊。是啊，我是这么说的，但是是马老爷你说惠民医院不过是个小医院罢了，不是吗？再说了，我当时说的是八成有救，但是这另外两成呢，则要看病人的自身状况。马太爷血没止住，
就不回来了。你胡说你！女郎中，你到底帮哪头？那接下来呢？施上夜之后我就离开了，我没有看见的事情，我就不说了。不可以。那你们得踩着我王富贵的尸体过去。好你个王富贵，敢暴力抗法，妖言惑众，给我一起带回警察局，请肖局长处理。干嘛？干嘛？我倒要看看你们谁更厉害。老爷，你说致死谁都没关系，怎么偏偏致死了咱们的死对头马老太爷呢？想当年马老太爷祖上都是有名的大管家，马万年更是不好惹，开着赌场药房不说，就连他儿子还是巡警队长。他为了争济阳首富跟咱斗了这么多年，我看这一次绝对不会善罢甘休的。你放心，他就是一颗蒸不熟煮不烂的铜豌豆，我也得给他打出油来。可是老爷，你想想啊，咱们杜府一大家子就明江一个有出息的，你可千万不能让明江被警察抓走了呀。大莲，不要急嘛。春儿，看茶。是老爷。老爷，大莲，明江是被警察局抓走的。警察局抓人的时候，我怎么能拦着呢？给警察一点面子，最多明天就能出来。你把心呐，放在肚子里。实在不行，他马家要多少赎金，我赔。我就是赔得倾家荡产，也把明江捞回来。再者说，要等富贵回来，听听他的意思再说。我再问你一遍，我们老爷的死到底是不是他们惠民医院给致死的？马太爷的死我就不知道了，我也不能这么说。好，从现在开始你跟我们马家就脱不了干系了。来啊，请这位女郎中到马家给我拔个火罐治个病。干嘛？我走。干什么？走啊你！住手！住手！爹，你这是要干什么呀？这不合规矩啊。什么规矩啊？人都死了还有什么规矩啊？带走！抢干什么呀？太没规矩了吧。啊，我说马老爷，不是您这么多年怎么还这样啊？你说你一个大老爷们非得跟人家小姑娘斗什么呀？啊，有劲吗？啊，你谁呀？您真是贵人多忘事啊！我，杜明海。我就是三年前让人闻风丧胆的杜六子啊！你说你们一个个的也真是，你说你们非得跟一个小姑娘过不去，有意思吗？啊！马少爷，别乱来。二弟，你提前回来了。回来了，大哥。你也一样啊，天塌下来有我顶着呢，你不用怕他们。后面的跟上，快！杜明海，你给我老实点。杜明海，你给我老实点。光凭你抢夺警察武器这一点，我就可以当场击毙你。击毙我？来，我等着你。来，来。杜明海，你小子别得意啊，我们家志远现在是巡警队的大队长。老东西，你给我闭嘴。我杜六指，你小子嘴巴给我放干净点，怎么跟我爹说话呢？这个你爹把我们家的东西全都给砸了，这事儿你们当警察的是不是得管啊？二少爷这句话算说到点上了，光抓住别人的小辫子不放，也不看看自己头上有几只虱子。来人，在这儿，把马万年给我带回警察局去。是。这
世元，我是你爹呀！世元，你这个不孝的东西，你敢抓你爹你！杜明海，我告诉你，我爹他砸了这个厂，我把他带回警察局去了。可现在惠民医院致死了人，我一样可以把证人带回到警察局里去调查。凭什么你说致死了就是致死了？我是不是可以说你爷爷是故意死在我们惠民医院的？是不是？我数到三，把枪放下，否则别怪我不客气。要我说呀，别这样。你也别数到三了，咱们俩一块数到三，谁先把谁打死，这事儿就算解决了。你说呢？好啊，花少爷，千万别开枪，老爷和二太太在等着你回去呢。老爷，大太太，程叔，程叔，怎么样了？怎么回事啊？哎，老爷，咱们明江怎么样了啊？哎呀，你不要吵，让我想一想。这个时候，就是我亲自出面，也不是个好办法。来啊，来啊，来啊，咱俩一块数三啊！来，一二。当心抢走火。哎，火穴洞，快点把枪收好了。都给我听好了，有人抢夺警察武器，持枪行凶，一会儿如果凶手拒不交枪，格杀勿论。是，上。看来二少爷也没闲着呀，呀，刚回济阳县城就又想二进宫了是吧？怎么着，抢夺警察武器了，有这事吗？哎，肖局长，您误会了，我弟弟就是玩心太重。你看，马队长把他管得多好。二少爷年纪尚轻，他哪敢得罪您的手下？人小心大，是吧，二少爷？马队长，杜明海有没有抢夺武器啊？报告局长，杜明海这小子玩心重，确实抢了枪，不过没有造成伤亡。刚才他还主动归还了武器。别动，别动。姓肖的，别动，别动，别给咱们济阳县警察局丢了面子。公事公办，把袭警的杜明海和涉嫌致死人的陈守礼一起带回警局。是，是，走。哎，你们走了，快走，走。丫头片子，行啊，你等着，我今天算是认识你了，你等我出来我再找你。你放心好了，我会等你回来的，我还怕你不回来呢。去给老子打听打听这小妞的底细。局长，这小妞的来历属下还真略知一二。有你的。爹，爹，你猜我找到谁了？找到谁了？我找到杜远山了。山，你的报应来了。姑妈，大管家，大管家，明江怎么样了？大少爷没事，正在医院处理事情。但是，说，二少爷和医生陈守礼被马志远带走了。哎，他不是还有三个月的刑期吗？怎么提前跑回来了？姑父，我知道。
真是成事不足，败事有余啊！等明江回来以后，让他马上来见我。是。大林，妙涵那儿，就拜托你，给我瞒严实点儿。老爷，不是我不瞒严实，可是你也知道，哪有不透风的墙啊？再说了，杜家老妈子的嘴哪有那么严实？妙涵身子骨弱，能瞒一时是一时。富贵，这件事情你知道该怎么做了吧？是。小七，别费那劲了，都这么多年了，没用了。爹，你别说这样的话。你为了东方家族，替东方家族复仇，把自己折腾成这个样子，爹娘在天有灵，一定会感激你的。小七，爹恐怕是熬不了多久了。今天我要你给爹发个誓，一定不能忘记父母之仇，就是拼了命也要让他杜家血债血偿。我东方惊奇发誓，此生不报父母之仇，誓不为人。那你再说一遍，谁是咱们的仇人？杀我东方静琪全家，就是杜远山，我这辈子都不会放过他。现如今杜远山家大业大，在济阳城也算是响当当的人物，咱们无权无势，要想报仇，就得沉住气，想方设法接近他，趁其不备，让他家破人亡。爹，您千万别着急，他们不敢把明海怎么样的。哼，这明海真是的。当年捅了那么大的娄子，还不吸取教训？要不是老爷您呢花那么多钱，他这一辈子都待在笼子里，好不容易出来了又折回去了，真是烂泥扶不上墙。大莲，你就少说几句吧，没有人把你当哑巴，你没见我烦着呢吗？娘，就少说两句吧。我说什么了？我说的不都是事实吗？老爷，这是您要的3000大洋的银票。好的，富贵，你带上银票，再带上明江，到肖局长金水那儿去一趟。现在明江做事啊还不够老辣，你以后啊要多带着一点他啊。是。谁啊？你妹肖若云，还能有谁啊？等会儿。看来他们说的都是真的，明海又被抓了进去。老爷，您可怜可怜我，一定要把明海给我救回来，我就这么一个儿子。我知道。哟，又分钱了。你小点声说话，把我给吓一跳。小时候穷日子过惯了，不数数钱心里不踏实。我这数多少了？你就见钱眼开。滚蛋。哥。哎，你别这么说话啊，这么说话我心里发毛。哥哥，你是这个世界上最疼我的人，也是我最好的哥哥。能不能好好说话？就是那事儿，你把明海放了行不？哎，站好，我跟你说话呢。
女大不中留这句话我懂，但是你也不能太没眼光了，是不是？那杜明海从小就不是个好东西，除了人事他什么事儿都干，要不是他家有几个臭钱，他就是个活土匪，你知道吗？不是，他怎么不是好东西了？土匪怎么了？我还就喜欢他那个土匪样。小的时候爹娘死得早，咱俩一分钱都没有，那都是他从家里偷吃的出来给我的，他从来不让别的小孩子欺负我。你感激他可以，你感激他你不一定嫁给他呀。你要是想嫁人，我认为他哥杜明江那比他强多了。哎，先别说那没用的，你能不能把他放出来？放不放？我跟你说，你要不放我，我找人劫狱了。我提前放。真的？嗯。哥，你真好。哎，行了行了行了，我尽快放人。但是你想嫁给他，不可能啊！哎，行行行，你先放人再说啊。你这数多少？谢谢哥，谢谢。这丫头。小姐，局长吩咐过了，您不能进去。那你们是要为难我了？再不让开，我让你们俩立即滚蛋，让开！上上签。报告，杜家大掌柜王富贵和杜家大少爷杜明江求见。今天确实是个好日子。行吧，是。你还不爱进去？把门打开。是。认识了？怎么可能会不认识啊？哎呦，我说肖若云啊，这几年不见你这变化够大的呀，完了之后还白了。干嘛呀你？好，干嘛了呢你？烦人，德行，给你带了烤鸭和烧酒。就知道你疼我。哎呦，这口真想死我了，真的。你慢着点啊。哎，不错，拿下去，拿下去。嗯，浪费了，干嘛呢？浪费了。你说你这刚出来又进来了，你喜欢大佬怎么着？还不是拜你那哥哥所赐，又把我弄进来了。切。那你要是不犯事儿，他能随便抓你啊？大姐，你那哥哥什么样的人，你自己心里不清楚是吧？啊，你呀，少在这跟我废话。赶紧去找你哥哥，让他把我给放了啊！要不然我哪天一生气，我就把这监狱给他点了，你信不信？你说你这三年大牢真是白坐了，一点长进都没有，还那死德行！哎呀，酒不错啊。哎，想出去吗？废话，谁愿意在这儿待着？啊，想出去啊？哎呀，想出去你就得好好想想咱俩的关系了。想明白了呢，我分分钟让我哥把你放出去。啊，自己慢慢想，自己慢慢吃吧，还热着呢啊。跑我这跟我这说什么废话呢？这会儿，肖局长，这个二少爷的事，您多费心了。王大管家。咱们也是多年的朋友啊，这样合适吗？肖局长，这是给兄弟们的茶钱。话又说回来了，这个明海抢夺警察武器、袭警，这是犯了大忌。我这个当局长的不能对此视而不见，我呢得做做样子，我得给他点教训。肖局长说的对，应该让明海长点记性。三天吧。三天之后我肯定放人。好，肖局长一言九鼎，王某感激不尽。又肖局长，没人我就是老金。好，老金告辞了。告辞。报告。
局长，他们是来求情的吗？敢吗？这件事情谁求情都没用，我不向着谁，也得向着和我出生入死的兄弟。再说了，你爷爷就是我爷爷，对吧？咱爷爷的事儿我能不管吗？谢谢局长。哎，志远，你坐下，我跟你说个事儿。来，坐。你说，你娘死得早，你爹跟你拉扯大不容易，你这长大成人了，怎么把你爹抓起来了？去，赶紧把你爹放出来去。可我爹打砸了惠民医院，依据民国治安法律条例第21条，理应依法对其羁押15天，并赔偿所有损失。坐，坐呀。哎呀，坐下。哎，这小子，你说，你说你爹那不是一时冲动啊，才干了这么个糊涂事儿啊？再说也是为了孝敬爷爷，对吧？刚才你也看见了，那个是杜家来向我施压来了，说要严惩你爹，但是我都替你扛下来了。你爹是我叔，你是我兄弟，去赶紧的把你爹放出来。可是个屁！来人，到，去把马老爷给放出来。是。我今天找你啊，有一件特殊的事儿。来，你坐下，我跟你说。坐下，我跟你说啊，坐下。我接到上面的密令，明天上午驻三江茶馆。可是我们警察是以防盗剿匪、维持治安为己任，这事儿你是个警察，执行命令是你的天职，懂吗？是，去吧。过了，二娘，别哭了，二弟已经没事了，估计过两天就回来了。嗯，回来就好，没事就好。事儿是没了，可是咱们杜府为了这个事儿，上上下下打点了10000大洋。你不是当家的，当然不知道柴米油盐贵了。哎呦，这都什么时候了？还在机场格斗，老婆，你先回去吧，我今天晚上啊就在这儿歇着。行，老爷，那我先走了。我说你可真有能耐啊，把生你养你的亲爹给绑看守所去了，你怎么不让我把牢底坐穿呢？哼，倒是你们局长把我给放出来了。他是我儿子，你是我儿子呀？啊，爹，他能放你出来，我还挺领他情的。不过他这人呢，总是贪赃枉法，总办一些糊涂案，我看不惯。你看不惯？你看不惯人家也是局长。哼，等我以后当了局长，我肯定不来他这一套。你当局长？你当个队长都把你爹给绑了，你当局长还不得把我崩了？我说儿子，你就死了这条心吧，就你那榆木脑袋，你不是做官的材料，你赶紧把这差事给我辞了，回家踏踏实实的跟我做生意，那才是正道。爹，这话我都说了10000遍了，我就是想当警察。我也说不通你啊，九头牛都拉不回来的犟种。哎呀，爹，咱能不能说点正经事儿？什么正经啊？你有什么正经的呀？就是那天那个女郎中，你还记得吧？出尔反尔，帮助杜家落井下石，不是个东西。你怎么这么说人家呢？我怎么说啊？你不觉得这个女郎中她的医术很高超吗？而且那天她还帮我卸了杜明海的枪。对啊，我就是看上她了。你敢？除非我死了，除非我死了，我来来来，往这儿往这儿往这儿打，来来打打呀！哎呦，我的妈呀！哎呦！
哎呦，爹，我还是去买个梨炖点汤喝吧，压压咳嗽。不用了不用了，我这老胳膊老腿吃什么也没用。我知道那有一家新鲜的水果行，我去去就回啊。啊，都说不用了，省着点花吧。以后你独自行医，有用钱的地方。不要独自行医，我要爹一直陪着我，哪儿也不许去。好好好，走走。哎呀，大码头我要是不给夺回来，我就不姓马。老爷，我觉得咱们得想个办法教训一下那个女郎中。别胡来啊，小丫头骗子，去吓唬吓唬她就行了，把她轰出济阳城。你要好好的活到长命百岁。好。再娶一房啊。爹，还好吗？就在前面了，要不你歇会儿吧。啊，没事吧？没事没事。有人跟着我们啊。走走走。往这走。走。好啊，臭丫头，知道什么叫祸从口出吗？今天我就要教训你啊。爹爹爹，小心啊，别跟他打。好好教训教训你。去你别过来啊，把刀放下。你别过来，放下。你要过来我不客气了，别过来。走走。到底什么情况？马三胖是不是你们杀的？是我杀的，人是我杀的。不，爹，这事跟你无关。他没杀人，是他自己想要欺负人，然后不知道怎么回事，就自己撞到刀子上了，跟我爹无关。撞在你刀上，哪有那么小的事儿？赶紧带回警局，看你们谁还嘴硬。杀人偿命，欠债还钱，人是我杀的，不管我女儿的事。爹，我回去。这人真不是你杀的，不能承认。小七，小七，这人是你们家的人，你回去问你爹去，到底怎么回事。好，我去问。铁头，把这老头带回警局去，我去去就回。你说人不是你爹杀的，是死者拦路抢劫撞到刀子上，你觉得有人信吗？
谁能证明？我能证明，而且这件事情摆明了就是有人在后面指使。你应该查清楚这个人是谁，你真是抓错人了。亲闺女给爹证明，有人信吗？在济阳县，我这个局长啊，我说是黑的，没人敢说是白的。有什么条件？钱我有的是，我不要。我呢，实话实说啊，我有过三个老婆，这些年呢，没给我生个儿子。你要是答应我，嫁给我，再给我生个儿子，咱什么都好说。你做梦！不愿意。哎，那我也没办法了，我还以为你是个孝女呢。我跟你一个时辰搞，是想让你爹死呢，还是给我生儿子，你说了算。报告，局长，不好了！刚刚审问的时候，那个刚抓的吴啸天突然大口喷血，估计是要不行了。我们要不要送医院？我爹有救急，快让我去见他。杀人犯，你说见就见呀？不让我见，你就赶紧把他送医院。送不送医院呢？我说了不算，还是你说了算。我送吗？你乘人之危。我从来不干乘人之危的事儿。好，我答应你，但你要把我爹送医院，还要把他无罪释放。局长，我把事情弄清楚了，这件事不能怪他们，其实要怪只能怪我爹。我爹没想伤害他，只是想把他赶出济阳县，谁知那马三胖擅自做主，结果……赶紧把我老丈人送医院，无罪释放。别说了，快把我爹送医院！赶紧，赶紧把我老丈人送医院！快去呀！赶紧，走。到医院去啊，老丈人，我叫肖金水，啊，一会儿到医院以后呢，好好治病。你女儿小七姑娘啊，已经答应嫁给我了，你放心，我不会让她受委屈的。还有你啊，病好了之后，在我府上好好享几年福，当几年老太爷，好不好？丫头。别费劲了，爹是熬不过这鬼门关了，你可千万不能嫁给这个王八蛋。爹带你来济阳城是来报仇的，一定要报仇，一定要报仇。爹！哎！爹！爹！爹！你还我爹！放下！把枪放下，小七，你别胡来，你别胡来啊！打死我，你能离开这儿吗？小七，你别胡来。我爹没了，我活着也没有什么意思。我告诉你，萧金水，打死我，我也不会嫁给你。先留你一条命。我还等着你嫁给我呢。小七，小七，先把枪放下，先把枪放下。
近期可能早已做了刀下之鬼。爹为近期改名吴小青，再生之恩，养育之德，小青莫齿难忘。爹，小七只求来世再报您的大恩大德。爹，您一路走好。爹，小七，这件事是阴谋马家而起，你放心。小七，我们马家对不起你，以后你有需要我马之远的地方尽管说。七姑娘，人死不能复生啊，你斗不过萧金水的，听说他表舅是孙大帅身边的红人，别想那么多了，我给你煮碗面去啊。不用了，多嘴叔，我不饿，不想吃。多嘴叔，我可不可以跟你打听个事啊？你说。如今我爹也没了，我一个人摆摊也没什么意思，我想问问，如果我想进惠民医院工作，帮杜家工作，你说难不难啊？不难，不难。刚才布置好的任务大家都记住了吧？记住了，记住了。出发。是是。放心吧，这事儿啊我帮你多留点心。小七，哎，大管家，那个江湖女郎中就在那儿呢。这个给他，去告诉他天上掉馅饼了。您不亲自去啊？他配吗？是，要不是老爷亲自吩咐的，还值得我来走这一趟？这丫头我从一打眼就觉得她居心叵测，只是这件事老爷和大少爷已经定下来，我不好阻拦。这样吧，你把他叫过来，我在对面煮三江茶楼等你们。好嘞。哟，女郎中，收摊这么早啊？来，给大爷号个脉。嗯，又是你呀、啊？今天不砸摊了，知道我医术高明了吧？没错，今天你何家宝何大爷专门上门给你送生意来了，好好来，把个脉。行，没问题。我大人不计小人过，来者是客。把嘴张开。哎，怎么了？我，你这不止有病，而且治不好。别胡说八道，我吃得饱，睡得香，打呼噜山响，我还能得绝症？你的脑子啊有病。吴小琪，我在济阳县城也是打个喷嚏都刮龙卷风的，你敢耍老子？